但是新营区清洁队17号在收垃圾，发现有民众把没有燃烧完全的纸钱呢丢进垃圾车，结果导致垃圾车车斗冒烟，还好火势扑灭了。清洁队员开垃圾车沿路收垃圾，没想到收了好几个点之后，有人发现垃圾车的车斗开始冒烟。原本要丢垃圾的民众迟疑了一下，最后还是把垃圾丢进垃圾车里。眼看浓烟越来越大，清洁队员也连忙下车查看。有热心民众还连忙拿灭火器来帮忙灭火。昨天晚上在收烟的时候，发现有民众将金子丢入垃圾车，造成我们垃圾车有冒烟。那同仁发现以后，立即请消防队协助。原来是有民众将没有燃烧完全的纸钱丢进车斗里头，才引发这一次的火灾。担心火势闷烧，清洁队员将收来的垃圾一包一包的放在地上，再请消防车洒水降温，将火势扑灭。还好没有造成更大的意外。而清洁队员也整理出7大地雷垃圾，包括高压瓶罐、碎玻璃、行动电源跟电池，还有碳粉夹，以及带有腐蚀性的液体，甚至是鞭炮，或是还没有熄灭的纸钱，都很容易会发生意外。就是特别注意，就是一些金属，还是一些玻璃，还有一些拜拜时候烧香的金灰啊，就是要处理好，不要造成环保人员的负担。年关将近，不少民众开始利用时间大扫除，清洁队员也提醒民众，包括行动电源，还有空的瓦斯罐，这一些有危险性的物品要丢之前，还是记得分类处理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记者姚文华，台南报道。